农村生活，我来了。这就是我和房东刚刚签了15年的老旧房子，一个凌乱的仓库。租下来第一天就迫不及待的开工了，带上那房东借的工具就是一顿乱掺。看我那矫健的身子，就知道我在工地没少干活。是个老房子，连带小院，将近400平方，需要我自己去动手改造，也不知道自己能不能完成，速度还快的，一顿花式操作，噼里啪啦，已经开出了一个大门，接着就是推到第2个、第3个大门。干到这里，其实手上也起了好几个小水泡，但想想自己的田园生活，还是努力继续干。这里把原来的小窗户开了，要改成自己想要的大玻璃窗，拿着超重的电镐，拼命的拆，终于知道拆迁队的快乐了。下午花了1000块，叫了村里的挖机，清理掉前面院子杂草，让师傅把4棵树保留下来。